你好，请问他大概多久能清醒过来？别人可能两个小时，你男朋友的话时间长一点，他太害怕了，要求的是全身麻醉，大概四五个小时吧。哦，他不是，没事，谢谢啊。 不是我说你，叱咤风云一战神，居然被一个小小的阑尾打倒在床上，你这身体素质以后一定要记得按时吃饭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这下好了，只能躺在这儿安安静静做个美男子了。仔细看看，你鼻梁真的好高啊！ 我小时候没发现，长得还挺好看的、嗯。脸都是巴掌这么大，太没天理了。你说你现在安安静静的。 不发脾气，不顶嘴，多温柔啊！平时干嘛非要凶爸爸？和和气气不好吗？不过也真是难得能看到你这么乖巧的样子。 从今往后要好好吃饭，不许熬夜，要听将军的话。达成协议，改章。 没事吧，老大，你醒了？你怎么可以这么不爱惜自己身体呢？都病成这样了还硬撑。我没事了，苏珊，哎，你先送乔总回去吧。啊，我没什么事儿，我在这陪你。我没事儿，我这边还有护士和医生，你先回去吧。 乔总，你女孩子不方便，我送你回去吧，我照顾老大就行。行吧，那我,我明天再来看你。老大。 将军呢？啊，我们来的时候，将军就不在。那为什么乔娜会知道我做手术？老大，我自首，我是被威胁的，你原谅我吧。给你一个将功赎罪的机会。 喂，将军，在哪儿呢、啊？老大在医院这边出了点事儿，出什么事了、啊？哎呦，一两句说不清楚，你赶紧过来吧！啊，好，我马上回来。